台盐实业子公司台盐绿能两年之内就亏损了上亿元，被踢爆。民进党前中执委、台盐绿能的前董座陈启玉涉嫌弊案。事情曝光之后，这个外传统包施工的嘉义余电工程暗场，其中的分包业者是民进党前中常委郭在清的事业伙伴。最近这几年分批汇款上百万给陈启玉，遭质疑说是收取回扣。检方搜索之后，声押了陈启玉等五个人。不过法院以检方侦查已经完备为由，裁定驳回。一行人不发一语，快步离开地院。剪掉整本台盐绿能弊案，台盐前董事长陈启玉、台绿前总经理苏坤煌被控与包商社共谋诈财，遭检方声押禁见，法院召开羁押庭裁定驳回。我们希望在选前创造一个高峰。前高雄市副市长还是前民进党中执委陈启玉，六年前站出来帮高雄市长陈其迈打选战，提振士气，如今却轮到他被踢爆，在担任台盐子公司台盐绿能董座时涉及弊案，筹拥陈启玉到台盐绿能当董事长。已经蛮离谱了，2023年光这一年就亏了2亿5千万。据了解，陈启玉八年前接任台盐实业董事长，隔年子公司台盐绿能成立，传出一口气在台南嘉义等地签下光电租赁契约，获利从数百万到千万，又找来自己人四大名股承揽工程，透过违约赔偿金等方式赔给厂商，疑似左手换右手大捞光电财。这个鸿辉国际啊，陈启玉的儿子还曾经在那边任职，分包商负责人似乎都牵扯其中。外传台绿同胞施工的嘉义余电共生暗场，蔡姓包商和民进党前中常委郭在清是事业上的伙伴，近年来疑似分批汇款百万给陈启玉，遭质疑就是收回扣。台盐绿能也被发现去年开始走掉过半员工，人事异动上都会配合一些政府的调动，不觉得说可能涉及其他利益。22号检方大动作搜索漏夜侦讯，前董座陈启玉、前总经理苏坤煌、郭姓前副总经理、名股负责人等五人遭声押。不过法院认为检方侦查都已经完成，且罪证不足，不需要再羁押。为考量申请人就此部分的侦查作为应属完备巩固，被告两人尚无羁押及禁止接见通信之必要，全力配合调查，公司营运一切正常。光电弊案错综复杂，这回又传出高层涉贪，司法将持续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